嗨，大家好，今天是一期我个人超爱的首饰合集分享。先聊聊一些配饰搭配的干货，然后给大家一些我自己常用的迭代参考。想要穿出风格的女生呢，真的特别建议大家分一点点精力给配饰。就一件设计和质感过关的单品，可以戴很多年，而且每次出门呢，不需要花费很多时间就能让自己的时髦度上升一个台阶。 那接下来呢，想先和大家分享一下耳饰、戒指、项链这几类最常见的首饰怎么选、怎么搭。先说耳饰哦，很多女生戴的第一个耳饰可能都是这种小小的耳钉，或者这种小小的耳环。 这种耳饰的存在感比较弱，只是起到一点精致的点缀，算是基础入门款，每个人都可以戴的。那如果你的风格比较酷感、休闲啊、欧美时髦，就可以在简约金属款的基础上选略粗一点，或者说更大、更张扬的款式。而像珍珠啊、宝石这类颜色柔和的材质给人的感觉就会更优雅、甜美，更适合暖风格女生。你可以选有一点设计感、不那么圆润、规则的形状，就不容易显老气了。 项链也是类似的，按照风格来选细链条加小吊坠是最容易驾驭的款式，单独戴就很好看。然后最近几年也挺流行那种无吊坠的素链，风格没那么女性化比较干净利落，而且利用率也很高，单独戴或者和其他项链搭配叠戴都好看。年轻活泼的女生还可以尝试彩色，比如有宝石材质的项链，一下子就可以点亮风格。 那戒指的话，选起来就比较自由随心了，所以很建议大家可以大胆的把戒指戴出花样，不拘泥单调的基础款。比如细戒指呢，可以选交叉啊、编织、扭结纹理的款式，耐看又独特。然后很多欧美博主还喜欢这种宽大有分量的戒指，相对更适合冷风格的女生。我们日常比较常见的可能是带钻啊、带宝石的款式，那这种戒指呢就比较端庄精致、气质优雅的女生戴都会很好看。 那选对了适合自己的款式，我们就可以尝试一下叠戴了。特别是现在秋冬，我们穿各种打底呢，很适合叠戴项链。简单来说，项链叠戴有3个原则。首先从数量上，一般3条是极限了。如果超过3条，要么就是层次太繁复，要么就是堆在一起看不清细节。 另外，颜色上最好不要超过2种，比较常见的组合有金色、银色、金色、白色。那如果太花哨，就是对我们的穿搭水平和驾驭能力都会有一定要求了。如果叠戴的是有吊坠的项链，那吊坠的形状最好也不要超过2种，比如圆形和方形就属于2种形状，条形和圆形也属于2种形状。 那最容易驾驭的叠戴方式就是选形状和颜色都相似的单品，这样子叠起来呢，就有种同系列配套的感觉。 那接下来想直接来分享几套我搭配好的首饰 look， 风格类似的女生可以直接参考哦。这次用到的首饰都来自英国品牌 Monica Vinader， 是一个由女性创立、为女性设计的现代珠宝品牌。他们家的设计就是很日常又很时髦。然后在纽约的时候，我还经常去逛他们的线下门店。这个品牌在 ins 上也很受欢迎的，像 Kendall 啊、Hailey 都戴过，凯特王妃也很喜欢 MV。 几年前我就入手过这个品牌的项链，然后现在戴起来还像新的一样，品质真的没话说。然后平时拍穿搭视频啊、拍照，真的大部分首饰都是他家的。近期入手的这几款啊，尤其喜欢，特别是珍珠款，就真的超美。那第一个休闲利落感 look。 这套呢，我就用了简洁的金属款来搭配，轻松休闲又很利落，日常配西装啊、皮衣这类酷酷的外套，或者单穿一个背心 T 恤都很时髦。这款 Day 圆圈纹理耳环哦，我戴过好多次了，不管从正面还是侧面看都有立体感，而且上面有这种手工锤击的不规则线条纹理感，有种很洒脱随性的感觉，非常百搭。因为这一身呢整体是比较轻松的感觉，所以只选了2条简洁的项链叠戴。 上面这条环扣锁骨链简直是万能，我超级喜欢，就是它和一切项链都能搭，细节也特别美，每一个扣环都有纹理，你转动的时候呢会折射出微微的光泽，不高调，但是又很有特点。然后下面这条圆形吊坠项链对风格的包容度也很高，你单独戴啊，或者秋冬当毛衣链都合适。吊坠上刻的是指路星图案，灵感来自古老符号。 背面呢也可以免费定制镌刻的，我就刻了一个 D， 那这样子这个吊坠就更有我个人的意义了。大家如果准备礼物啊，或者说想给自己一个纪念，那这类定制珠宝就很适合。这个 look 里的3款单品都是比较简约好搭的，然后大家可以自己单独拆开，和平时的其他饰品搭配也没有问题的。第二个日常优雅风。 这个 look 在上面那条锁骨链的基础上，加入了2条有珍珠元素的项链，整个风格一下子就变得优雅了。所以我也穿了温柔的针织开衫。
我最喜欢的就是里面这条 Tiny Pearl 米粒珍珠项链，就是真的特别纤细轻盈，然后是这种优雅的恰到好处的感觉哦。它用到的是每一颗小于2毫米的天然淡水系的珍珠，而且我最喜欢它的地方是它不是这样一整条的串珠，中间还有这样一小节的镀金小串珠。那你只要换一下方向，就能拥有2种风格。金加珍珠真的是永远的经典，有没有觉得超级美？那这条珍珠项链也可以加一个珍珠或者其他吊坠，更灵动。Monica Vinader 家的很多单品都是这种素链或者素环加吊坠的形式，我们可以自由搭配组合的，像叠叠乐一样。比如我脖子最下面这条巴洛克珍珠项链其实和上一个洛克的圆形吊坠用的是同一款链条。这套里面的编织纹耳环和小珍珠项链也都是可以添加吊坠的。所以入手4、5件单品可以自己创意开发 N 种戴法。那下面就是很多姐妹想看的珍珠专场了。就是我这几年发现自己越来越喜欢珍珠了，有同感的姐妹请扣1。就是我觉得这种单品就特别适合跟这种飘逸啊、温柔，然后比较女神感的衣服组合。像我现在戴的这款珍珠耳环，我真的戴了好多次了，拍照的时候就是一眼就能看到。而且它的耳钉部分和吊坠都是不规则的形状，就中和了珍珠的那种成熟端庄感。Monica Vinader 的不同系列呢，用到的珍珠也分好几种。Cash 珍珠的特点是光泽度好，然后有细微的红彩色泽，又叫无核珍珠。项链用到的呢，也是同系列的珍珠吊坠，然后你搭配这种细链条，就显得脖子很修长。我选了一个3重串珠的链子，比一般素链更有特点。再叠带一条蛇骨链那不同粗细长度的项链层次感立马就有了。手链也和耳环、项链、吊坠是同一个系列的，一半珍珠一半镀金的设计，有种刚柔并济的风格。扣环处还可以加吊坠。因为项链是属于比较精致风格的，那你如果想要耳环更吸睛，可以选巴洛克珍珠耳环。它这个是一小节链条设计加很有存在感的 creamy 大珍珠，有种秋天很适合的复古感。那再配一个佩戴感很棒的链条戒指，气质就一下子变得大气成熟了，偏正式的场合也能驾驭住。大家透过视频就能看出 Monica Vinader 的产品都很有分量和质感，不是快时尚品牌那种轻飘飘的感觉。他们家的珠宝工艺用的都是纯银镀金工艺，在925纯银的基础上，厚度至少2.5微米的18CT 黄金，就是比一般的镀金层要厚5倍，就可以说是镀金工艺的天花板了。而且当时就是我看到的时候，让我很震惊的一点是，他家的首饰可以享受5年无理由质保，就是说5年不管什么原因你发现说，哎呀我氧化了呀、褪色了，甚至说自己损坏了，都可以免费维修。那维修寄回的费用也是品牌承担的，可以说特别有诚意了。秋冬真的超适合珍珠加镀金的色彩搭配。Monica Vinader 的每一颗天然淡水珍珠都很独一无二，收到实物就会发现比照片更好看。那有一些产品还有免费的私人定制服务，大家也可以一起来逛逛。这一次的合作视频我们也提供了双11的超大福利，直接无门槛7折，而且是包邮包税寄全球的，没有额外的关税费用。接下来的秋冬穿搭，大家就可以靠 Monica Vinader 来点亮啦。那今天的首饰分享就到这里了，希望大家喜欢，我们下期视频见啦，拜拜。